我爷爷开殡仪馆，奶奶是出马仙，爸爸是法医，妈妈是入殓师。我黑红女明星综艺直播，我上午种树刨出来一件凶器，下午钓鱼钓上来一具女尸。节目组连夜把节目名从向往的日常改成罪案现场。拍摄第一天，节目组安排我们去种树，抽签决定分组。暗箱操作之下，我跟沈一贤分到了一组，而沈一贤的荧幕 CP 兼绯闻女友许珊珊则跟喜剧演员方文辉一组。上周网上才爆出我勾引沈一贤被对方拒绝后死缠烂打的消息，今天就搞这一出，不得不说节目组是懂观众想看什么的。效果也正如导演所预料的那样，弹幕在分组结果出来的时候铺天盖地的占满了屏幕。乔钱肯定又要蹭我们仔仔的热度了，有些人怎么就学不会独立行走啊？快把他们分开！乔钱你怎么能这么不要脸？心疼珊珊，乔钱到底有没有廉耻心啊？非要上赶着当三是吧？笑死！脚踏两条船的渣男，想占我便宜没占成，被我骂几句就恼羞成怒，往我身上泼脏水。要不是节目组实在给太多，真以为我愿意来啊？还有真正知三当三的，可是他们眼里清纯善良的许珊珊啊。等来到节目组为我们安排的种树场地，我看着西南角位置皱紧眉头，那个地方弥散着似有若无的煞气。我提着铲子径直往那处去，沈一贤急忙跟上来。他对外是高情商绅士人设，在摄像机面前一点也没有当初骚扰我时的油腻，假模假样的说：“我来挖坑，你负责浇水就好。”我懒得理他，找准煞气位置一铲子下去。沈一贤见状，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走到离我2米左右的位置开始挖坑。我力气大，不一会儿就挖了个半米左右的深坑。这时沈一贤又凑过来找存在感，乔浅，深度已经足够了，最好再拓宽一些。节目组刚说过植树的过程，我又不是傻子，当然记得。可我现在的目的不是植树，于是我继续埋头往下挖。煞气越来越重，说明马上就要挖到东西了。沈一贤走到我身边，乔浅，真的够了，我跟你一起把树坑挖宽吧。我推开碍手碍脚爱演戏的沈一贤，你能挖你自己的吗？少来管我。如果说之前的行为只是让观众讨厌我，那推开沈一贤的这一举动无疑让他们恨上了我。一时间弹幕里全是讨伐我的脏话。乔浅什么东西？沈一贤都不计较他做的事情，主动帮忙了，他还敢摆脸色推人？我真服了，乔浅怎么还不去死？真是什么人都能混娱乐圈了是吧？乔浅是家里死人了是吗？节目开始就摆着张臭脸，给谁看呢？摄像师很会来事儿，先给一脸错愕受伤的沈一贤来了个特写，然后又给我来了个特写，最后给树坑来了个特写。就在摄像机对准树坑的一瞬间，咔一声，铲子反震回来的力道让我确信自己挖到了东西。我把东西铲到地面上，是把沾了血的瑞士军刀。这什么东西？旁边组的男歌手秦楚天跑过来凑热闹，说着就要去碰那把刀。别动！我阻止他，上面沾了血，还埋得这么深，很可能是凶器。不会吧？这怎么可能？秦楚天在我严肃的表情下噤声，哈哈哈，乔浅是想开个玩笑吧？许珊珊走过来，笑容甜美的解释。我无语的看了他一眼，掏出手帕把刀收了起来。这刀上的煞气太重，体质强的碰了倒霉一段时间，体质弱的说不得要生一场大病。我打算把上面的煞气化解之后再交给警方。无语了，真是个戏精，既然是凶器干嘛不报警？是手机欠费交不起话费吗？